五回合快手 PK 赛。我想要做一个套餐系列，杭州菜不是走一个比较清淡的路线，我要做一个温沙拉。你们三个都是非常杰出的厨师，非常非常了不起。每个人的展现的都有你们自己的特色，所以我觉得很赞。三十分钟内要完成素料理，是不是又比一般的荤料理更难？Hello，你刚刚去哪里呀？